好，开了。哎，我要进去了，你们进去了吗？还没。你们要进去了吗？要进去了吗？要进去了吗？要了吗？没有，因为进去以后时间就开始跑。啊，取消。什么？要进去了，你们进去了？进去了。还没。你们进去了吗？刚读了一下，马上取消。那奶绿，奶绿好了吗？我们三个一起进去。我好了。好了。我也好了。等一下，胜利喽！等一下，我看你的实况台。嗯，好了，好厉害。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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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了。Google 我的 comment， 不愿忘记去。好了。好 ，Go！ 卡度不能进去。可以。哎、欸，什么地方？为什么面对石头？哎、欸，等一下！怎么？哎、欸，我一开始被烧死。完了，哈克！等一下，一开始为什么旁边就有岩浆？我跟你讲，菜渣，我刚复活在这边。哪里重生啊？我哈，我刚复活在这边。哇塞，为什么？我刚才在石头附近哎、欸。完了，来绿进不来了吗？被秒杀！你进不来了。队友专用压力板，队友。啊？什么意思？有队友专用压力板？这边啊？哪里？队友陷害队友专用压力板。哦，这什么？哎、欸，不会吧？不行，我要是开重开伺服器，太坏了这个。哈哈哈！哎，轮流进去啦。哪有人弄这个东西的？好，轮流。等一下，我先删掉 player 的状态。才退一步而已，总会有恶心的效果。我看到什么地图？一开始就搞这种东西，我直接走进去走一格我就死了。阴险，太阴险了这个。我是不是去重开啊？哦，我看一下哦。Ben 的被 Ben 的角色也要重开。他在跑了。好啊，有了有了有了，好了，可以进可以进啊。轮流进吗？啊！轮流进吗？我在往下坠，我掉到世界外。欸、你进了？完了，我进了。显示我还是那个。哎、欸，什么？掉的。我看你离开游戏。对，我可能要整个离开。你这个时候再把那个删掉的话。Percy进来了 ，Percy你在哪里？我死掉了、啊，掉到世界外。所以，那、啊、你还有办法进来吗？离开伺服器。不行了，就是，所以我又要重开了。好，没关系，等一下。好了，我不敢先进去了。等我弄好，我们再一起进去。好，这地图太危险了。天哪！好，重开喽。等等，谁要先进去？你，我。我先给自己 OP， 以防我等一下 TP 你们，没办法 TP。好，好，我要进了。好，因为我进去的时候好像是正常的。嗯，有了，等等，好，换奶绿。哎、欸，陷害队友专用压力板。对，我刚刚也在看那个。那我把它踩掉就好了。踩掉啊！我先把它踩掉。这不能陷害啦，这走就掰了呢。好，可以进来看看了。海绿 ，Go！ 你在如果在下坠的时候跟我讲，我有 TP。下坠。好，有了，有吧？有。放我喽！等等，我在旁边。有了吧？他 TP 在你后面。好，我想看一下这压力板下面是什么。坏人，指令，看一下是按右键。我们不能按右键，不能按右键。哎、欸，但我们会不会不能拆？会、欸。对啊，我们不能，要给 OP。要给 OP 哦，可是连我都不能右键呢。对啊，我先给你们 OP 好。Best Green Milk 跟按 B 然后 Paper 就好了。好了，有了，这样有了吧？所以我们还是不能看这个。烂头了。哎、欸、呀，隔壁有三个那个，欸、这哪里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看那边有箱子。哪里？我也要看。真的好远哦！好远哦！等等，不是，隔壁这里有三个按钮，还有箱子里面还有一些基本配备的样子。哦，小心哦！这三个按钮不要踩，好像
我有看到什么黑暗跟恶心效果。对对对，烂透了。不要打掉。好，打开了。打開那五本地图。哇塞，哦，喷药水啊。失明。失明。失明恶心饥饿，太过分了吧？饥饿很坏、欸。这三个都超过分的、欸，还好没踩。喂，我拿你的。耶超多本书啊 ！Better Maple， 谢谢订阅啊！哪一本来看？我哪一本 ？Play 走的，你们 是把股粉全部拿走了？对啊，我拿的啊。你要吗？你拿走好了。哎、欸，你要我们要分散那个分散风险、嗯，你还是给我一点点好了。哦，好。不可开和平，不可作弊，不可怒骂作者，可以很多很多人游玩哦。噔噔，下一页怎么按？就点啊。哦，我看到了。成就盖个牧场，盖个农场，收集。我们应该没有过这些成就嘛？我们只是想要逛一逛，在玩想办法生存。没错，就这些，可自己最佳，越多人玩越好。作者熊儿，没了，没了。好，不过有四大神，这是说明书对吧？我丢，哎、欸，你还有很多本可以丢，还有很多本，很多啊，好多啊，怎么那么多？还有什么东西？我已经看到神圣的煤炭这个骨粉，火把、啊，火把可以敲走，对。那么鸡耶，可是我们应该没办法养吧？哎、欸，这是不是下去就死定了？对，不要乱跳、啊。好高、哦，好可怕、哦。为什么那边会有乌贼在游泳？天哪、啊！你们现在在收集木头？哎、怎么了？我看到。为什么这里面会有岩浆？为什么、哦？我只是想挖一格上去而已。为什么？好可怕哦！这边到处都是陷阱呢。我们要先找个地方盖个房子，是不是？不然先找木头、哦。先找木头啊！啊，如果要木头的话，我是刚刚不是有树苗吗？箱子里有树苗。箱子里有树苗。然后要用骨粉撒，有没有？哎、欸，好危险哦！这个洞。我在这里吗？这个洞。你种这边，种这边，对，你种这边。这里吗？等等，不到最上面吗？哦哦，那走、啊。对，我们去升，我们去最上面。嗯。不然那边比较平，比较不会那么可怕。这样上去。好，交给你了。为什么这里面会有岩浆？哎呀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这只羊。羊哪里？哎、欸，为什么会羊躲在这里？怎么了？你要再看一次吗？哎！不要，挡起来。它是安全的哎、欸。安全的岩浆啊。嗯，还是很可怕啊！怎么会在这种地方有岩浆、啊？这个很危险哦、喔。不、欸，没了、欸，没了。那个应该是第一个。那个。哦，好好，安全了，安全了。好，好，这边就最上面了。我们不能轻易的往下挖。这里不是平地耶、欸。可能对面那就有点猛。啊，这里竟然不是平地，我们要先把它弄平吗？可以啊。为了安全。哎、欸，我看到我一开始把我杀死的那个岩浆啊！我看到。为了安全。哎，我有一点不敢往下挖。哇是羊？为什么这个地方会有羊？我看它的生物好像都生存在很奇怪的地方。刚那边有一只鸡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有有有。对啊。然后附近有那个哎、欸。种子。哎、欸。那个甘蔗怎么不见了？我打掉了，照着。你打掉，可以做地图啊。不、哦、不、哦，地图刚不是有一堆吗？岩浆在这。哦，地图在这里，地图在这。我觉得岩浆没事，想说用鹅卵石制造计算。需要吗？我们需要那种？应该不需要吧。我们的平地要多平，对吧？多高？好了，来绿种吧。怎么了？看到那个岩浆，我就想要怎么把它盖起来。哦，有了，我浮起来了、啊。不是这边的。哦。补它一个。嗯。哎、欸，不是，我妈怎么让我们？我妈怎么把平地弄？平头在这里。平地要多高？好，那就这一层。怎么样？就是我们站的这个高度。这里还有岩浆啊，繁星。等一下哦。哎、欸，你要拆岩浆？
你说还要再更低吗？这层吗？为什么那里有玻璃？哪一层？你那一层吗？现在这层吗？好，好啊，就这一层了。我想过去，奶绿。你想过去？有箱子啊。真的？真假的？我们一开始要探险，不先弄个安全的地方吗？觉得哪里有箱子？哪里有箱子？哪里有箱子？好奇心驱使了我。真假？你要直接过去？好好好，那我们就死了就算了。而且那边有吃的，有。好，我要去。我他没人出发喽。而且有很多碳啊什么的。好了。哇、哦，箱子，箱子，还煮还、欸、有好多蛋哦。哇，牛猪。鸡、羊、西瓜、西瓜，什么都有了，也是有食物，根本不缺食物啊，这是食物岛啊，这个地方会不会突然挖下去，然后又是有可能又有羊毛，太好了，我们有床了，小心一点点。可是要怎么，你要怎么把羊挡起来？不可能，羊挡起来，嗯，有羊，有羊毛啊。哎、欸，西瓜，对哦，西瓜可以直接打，可以啊，可以。我有点害怕。哎、欸，哦，不是，那个就是羊毛。对，哎、欸，奶绿，奶绿。我想说还要种羊。奶绿，不是啊，羊。你种一棵树，快点。种在哪里？是这个。种了哈。好、啊，那一下子就过来了，基本上我们已经不缺右尾啊。好。有木头了。对吼、哦，还是要木头的。等一下哦，我马上做船出来。做什么？床。好诶、欸。床、啊。哇。现在往下掉，我都会有一点害怕、欸。真的。而且这样子，刚好这边有一大堆木炭，所以我们生存基本的东西这里都有了。啊，我看一下哦。南瓜没有做成派之前没有用，对不对？对，南瓜要做派要糖、南瓜跟。我靠，哎、欸，可以带上南瓜哎、欸。可以啊。然后你打中介龙要用的。视野就会变得很奇怪，为什么？因为安德看不到，你看他。有这种事啊？对啊，好酷哦！我现在才知道，可是视野变得很狭小。嗯，旁边会变得拐拐的。哎、欸，这里有水，好多吃的哦。哎、欸，给你们挖，太棒啦！对对对。哇，找到装备了，下面竟然有箱子。哪里？哪里？哪里？这里？这里，在我手上啊。哇！可是，哦，这个啊、哦，你是说木稿吗？没错，感觉有一些隐藏木稿在地图里。那木稿给你，欸、木稿，有木稿。可是这边有哎、欸，没有石头、啊，哪里要木稿啊？你可以挖煤炭。自己的床自己做吗？挖炭喽，对啊。好。哎、欸，哦有，我有木头。我木头没了。我还有四个，你要吗？木材还是木头？木材。哦。没关系，想办法再生出来。啊，我这里还有那个树苗。树苗，那再种啊。我这边、啊、打这个树、啊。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打这树有掉树苗吗？有掉了。Nice。我需要，哎、欸，这里没有石头，刚刚那里才有。我去挖，哎、欸，我刚有挖，我们刚没有挖石头。我去挖一点石头回来好了。好啊，要做熔炉啊。做个，那个、啊、石稿之类的。OK。嗯哼。OK， 你有木稿吗？没有。那、啊、你要去挖什么？用手啊。不行啊，会破坏掉啊。石头不会吗？会啦。哦，会吗？哦，有人要寄居了吗？石头会破坏掉。会。而且吓死我了，竟然挖出岩浆。给你。不、哦，我需要木。给你。好好，给我。谢谢。哇。不过看来最缺的东西应该是木头。对啊，哎、欸、没有啦，对面的案子，那个对面的岛有很多。啊！哎，怎么了？快点，我给你看，藏了。又是岩浆。为什么？怎么了？他是藏了很多东西在这里啊。不是，啊你刚喷什么？你怎么会那么多？你挖的、啊？煤炭，对啊。哦，我想说奇怪，你怎么一次喷那么多？那边有很多煤炭。这边的岩浆是要流去哪里啊？还有不太敢挖。耶，晚上了，等一下生怪。
不会啊，我这边不会。很晚了吗？我要过去了吗？可以啊。有点担心。不会啦，我们在的附近。我来了。我来了，我来了。你离开那边才会出怪。好可怕。所以这个桥好细。对了，我发现一件事，我明明就有中光影，我没开。哪里？这样这样。你的。哎，你帮我看啊。我有。睡。直接睡吗？跳喽。好，等白天。哎，好，等白天。今天开到几点？等能开到我们开到死掉吧。今天啊，应该是吧。等等，我看一下显示设定。我打不选。夜有食物了，可以出发打怪了。哎，这个资源包没有装光影的，为什么？算了，今天玩点正常的。其实我有点想开光影，看一下这里有多漂亮。哎呦，玻璃耶！嗯，为什么要放玻璃在这里？装饰吧，装这样的装饰很奇怪。就是把一大堆很杂的东西丢在这个地方，所以你挖石头了吗？谁？你？有八个而已。嗯，因为刚刚太晚了，我还没有，我来不及。哦 ，OK，、嗯、我再回去挖一些。不用啊，直接做石膏给你，你木膏给我。哦，安香岩。交换，灯。工具神。你从嘴巴射出来。我一定要往下挖，看会有什么东西。结果挖到一堆安山岩。真男人挖矿，你在这边也要用吗？不要啊！没有，我也是用两格的。这个地图就不能真男人啊！一走就回不来了。欸，下面就有石头了，好多啊！对啊，下面有石头啊。就好像没什么，我挖到这个稿子坏了。不然占我一个。哎、欸，这种 hardcore 的被岩浆烧到一下会直接死吗？很痛，真的超痛哦，超痛！你大概烧三下就死了。我有点害怕。装备，我有点担心。哇哦！嗯，你怎么不见了？我在挖东西。所以要搞的，有点可怕呢。等一下、喔，我上去。我们需要几个石头？啊！我要什么？我们需要几个石头？没关系了啦，大概可以换位置。啊？差不多可以换位置。差不多可以换位置哦、喔。啊，差不多就好了，对吧？嗯。好。美女嘞？我在这里。我丢回来了。这个往下掉下壳。啊，合成。食物是不是用西瓜就够了？食物目前西瓜，我没有东西要烤啊。好像没有哈，还没有要烧肉啊。这是什么？海绵可以干嘛？吸水。Really？ 会变成吸的。会变湿海绵，你要把它烤过才会变干海绵。认真，我骗过你吗？那湿海绵可以干嘛？湿海绵，我不知道哎、欸。1.8后面，因为你们都没玩，我就没跟着玩啊，没去研究啊，对吧、啊哦？有啊，我们现在在玩啦、啊。那我晚点再研究。也不是说1.8出，还是1.9要出盾。盾。那是之后，好像1.9吧，1.9这样子，嗯，感觉边界会变得更有趣。哦，饱了，好，好了，我收了两组西瓜，我拿了好多碳，所以我们还是我过去以后就不会缺木头了。对啊，过去对面那个岛 ，nice。但重点是我们没有材料过去，我拿了6个碳。
很多材料，所以我们要去那个金字塔吗？我觉得那个金字塔有点危险，好像有什么潜伏危机。那边有告示牌，我有点有啊，我有看到。你说那个金字塔那边对不对？嗯，对，而且它下面有个箱子。好啦，繁星该是你的好奇心作祟的时候了。Let's go， 交给你了。我真的，下面还有箱子。嗯，我不太敢盖那种桥，好可怕。哦，反正你这样掉一格下去，好可怕、啊。对呀、啊。啊？你说？他像用阶梯式的往下。天哪、啊！认真。哇，他半只脚都下面还好长哦。哇、哦，还好我们没开 PVP， 应该没开吧？奶绿，你打我一下。你说见证友谊的事、欸？没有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下面有铁，我们的下面有铁，还有红石、青金石。哪里？哪里？哪里？你走过来就看得到了。如果你有勇气往下看的话，我看。等一下，压力板。哇、哦，先跳到那个金字塔上吧。绕完压力板一圈，系统会给你奖励。不要抓我！好，你快跑，你快跑！我在上面看。认真。哎、欸，我们不能死呢、欸！我觉得会死，我觉得会死，不要！我也觉得会死哎、欸，他不能这样整人啊！我觉得应该有其中有一个很危险 啊！不行，因为这是十字压力板，我想丢东西上去应该可以感应到。不是那你给我一个地方跑好不好？跑，你说往前逃的地方吗？就是我从这边绕完一圈的时候，我看一下。你说要往上跑吗？没有，往上吗？往横的好了。帮你铺路，等一下哦。我铺，我再铺。我帮你打好指令。我这个虚不得一按掉就打好指令。你很危险，我又帮你穿。我也觉得很危险呢、欸，好可怕啊、哦！手在抖。好了，我这边好的说，我跑了。来嘞！等一下，我把边边那个一下好不好？修理一下。